有人去练那个武功吗？你知道吗？啊，这样就变了，然后刀剑碰不进去啊，这边刀剑也碰不进去啊、哦，还有那个手啊会很。很硬，很硬，可以用那个铁拐啊，把它这样子弄上那个面条一样。啊、那个是。哎、欸，那你练哪一种？内或是那个外功？我现在是有铁臂啊。嗯。铁的臂、啊。它也是。iron arm。也是 iron arm。你可以把那个铁的弄外的。哎、欸，不是，是因为骨头哈，还有皮肤经过那种重组以后，骨头变得比较硬了、啊。嗯。而且皮肤哈也是不怕痛。嗯。不怕风，不怕痛，痛啊、哦哎！等一下，那个同学可以有要试的，可以过来试试看。试试看哈、啊，你不用，哎、你用那个铁棍，你就打着人家知道你不怕痛啊。不，他叠塔叠在铁在打哈、哦，嗯，人家不知道你到底硬到什么程度了，让、哦、他们自己试试看就知道。自己试看看啊，还要找武功深厚的人上来，好。嗯同仁，那我不晓得他的铁，他是练个刀剑弄不断啊。不过那个铁的那个墙，我不晓得他怎么样啊。有别人了，好了，好，上，这样才好玩啊啊！不然大家认为我修行观音法门这些人都是无聊的，那没有用的人家跑来啊，不知道我们这里是。功夫很广大的那些人，好了好了，你们两个，你是不是那个牙科的那个吗？不是啊，不是，我是练功夫练将近三十年的。练什么？哇！哎，你脚掌我就不敢给你一心了。哎，久仰久仰，好，好，你去看他，你修理他。夸张那么大，你看你看，好，三十年呐、啊，哇，了不起！你们看，出来就是说大家好玩啊，不是说炫耀或者怎么样啊。坐下，哎，先坐下看看啊，哎，坐上面吗？大家坐没关系啊，啊，我们先换那个方式啦，没事来就谈就好了，不用每次就一坐那里硬邦邦听我，现在听大家了，好，来。你够，等他一下，他讲完你就修啊，别客气哦。好，你讲。因为有一次哦，我是真正试过一个练铁砂掌的。铁砂掌。啊、哦，懂。铁砂掌，他那个用手杀人的、啊。对。哇，好恐怖啊！他那个练外功练到哈、哦，他是用手哈、哦、去炒那个热的砂、啊，那个皮肤都好像。皮肤都破掉，然后又重新再长出来。啊，因为那颜色不一样，就是一块白一块黄这样子，看起来很恐怖。嗯，那因为我是练气功练出来的，所以外表跟那个其他人都一样，就是内部刚刚。懂，就是从内气嘛。对。我把它冲到这里来啊，我知道了。跟那个打铁一样，那个菜刀要经过打以后才会韧啊，切到东西才不会说一下子就切口掉。懂，嗯。那我是敲过他那个练跟铁砂掌的那个骨头哈，敲过了，了不起了，啊！不过我发现他的骨头也并不是说很硬啊，不怎么样，哎，就是他某一块部分比较硬，其他的不会很硬啊，就是专门练那个地方而已，不是说整个手臂都硬的。有可能他没有练到那个功夫很好啊，你小心啊。碰到高手你就完了，有的人真的手就变像铁一样，他把那个菜刀或是什么剑啊都弄这样子啊，懂吗？你碰到他那个剑就完了，他会把它弄像面条一样，法国面包。还有呢，然后那你超过那个人啊，没有，我是跟他功力怎么样啊？他以前是那个左营海军陆战队的那个跆拳教练的顾问啊。哇，就别说了不起的，才被选出来是吧？他是做他们的那个跆拳的教练的顾问啊。就军队里面的，就功力蛮不错的，才可以做，是不是这样的？我是他们盲目乱选的，我是意思说大的鱼没有出来的，会不会？不会有别人比他更好啊？你认为呢？你是武林的人，你知道不知道？
不过我认为功夫的话应该是练内功，像气功哈、哦，又放松的功夫，骨髓才会坚持。这是他刚才讲的换骨的意思是这样，因为我本身练过很多武术，几乎所有武术都练过，气功我也会，嗯，我也可以使几百个人同时手指变长变短，也可以有这种。那、啊、等一下可以试试看。变长变短是什么意思啊？几百个人变长变短是什么意思啊？你讲那个武功的话，我听不懂啊。这个气发在对方的手上，对方手会变长。变长？手指会变长，对，两个手会不一样长。啊？对。这个一般气功。一个短一个长这个样子。台湾会的好几百个人以上，这个会这种很多。几百个人可以？对，不是只有会，很多。几百个人。啊、哦、啊、哦，在台湾有几百个人这样。不过这个很平常的事。哇，那这样子你把一个很矮的人拉这么高？但是可以高一点，但是很快就回去了，很快就回去了。那有什么用啊？那没有用啊。所以我现在。在那里浪费你的时间，他也浪费他的期望。我不学这个了嘛，学观音法门的。没关系，这个浪费时间，然后又回来脱瘦回来，那算什么好？不然我就可以。那可以止痛。不然的话，我们这里要几个小时上面讲不大了，知道吗？我认为要利用你的功力把它拉一点点，吃好多加食物也没用啊。每个月定好多月话，你知道吗？什么账样都定啊，讲不大相同的，没办法。你能不能把它拉长一点？好了好了，能的话就说能，不能又不要乱拉、啊。好，那个你先讲你的所长，然后他就想讲他的，大家听，不然我们可以谈嘛，啊，谈到哪个地方你知道，或是他讲不对自己嘛，你补强一下，像我们谈判一下，那就过来就过来往这边看了、啊，如果不看他们业障很多，啊，然后呢，你还有什么？啊，我是修观音法门以后，一开始哈、哦、也是抱着一个那种。好像不太就是想试试看的那种心情啊，嗯，结果是越修越修，就越发觉里面东西越多了，嗯嗯，就是说像很多那个师兄师姐是跟我是这样比喻啦，就是先跟师父恋爱然后再结婚啦 啊那但是我是没有恋爱，我是先结婚先运心然后再恋爱，先去看看这样。先去运心以后再发觉说哦，哎，这观音法门越来越好，所以说越来越爱这一套观音法门。懂懂懂，嗯，还有呢，你不用讲观音法门，这个观音法门大家都知道了，你讲你自己的事了，啊。有一些事是前世禅期已经讲过，我刚开始练的时候会自己打拳啊，那个是没有什么。自己学的，自己弄出来啊。那个拳呐、啊，武功啊，也是以前是修道而来的，有一些人就会。我忽然间休息一段时间，那可以会打那个什么手印啊，或是打拳啊、那个、那个时候是气脉通的时候、啊、那个是前一辈子的记忆在重现出来的，对对对，就是这样子，然后后来就变成武功啊，懂不懂？比方说有一些人他修行到某一些程度啊，人家打他怎么样，他自己会动出来，他不是自己有水瓜拳，有没有这种故事？有吗？哎，那个比如是说自然的功夫，他们讲是叫神拳，神拳有吗？那台湾有没有那种人呢、啊？有，谁 有吗？我们家的以前祖师就是这样。你的祖师？我们家以前好几代都是练武术世家、啊，所以你才那么好功夫啊！这个是从法脉传下来啊，就比那个外面谁还要好，懂吗？我是认为那个不好，因为前辈子修，还是到这辈子还是到。又到那个投胎来这边，还是没有脱离这个三界啊，还是在那边轮回。不会，不会，不会，现在来就好了。嗯，你的命太好了，讲什么啊？因为你还是有一点那可以认得师父那个功夫啊。你如果没有去气功，你说不定认得师父是谁。啊，你没有射我的话，你不会认识师傅的功夫啊。像那个刀刀刀刀刀，那个夹夹夹夹，那边也是一样。后来先来射，然后再拜啊，就是不打不相识嘛。好，我就是修观音法门以后，大概修了
半年多嘛。嗯。啊，半年多，我是想一想以前那种那一套的气功很久没有修了，就去又是开始练了一次，就练了一次又开始动了。嗯。开始在那边走来走去的，比来比去。嗯。啊，比一比以后，他突然又跑到那个坐垫上，又是坐下去。嗯。啊，坐下去就开始修观音法门了。奇怪，哎，所以我是认为说这个他这个以前是气功高手啊，啊，他一比脚画手就几个人跳起来呀，这个就像那个弄强气一样，还是很了不起啊。如果射师傅射不了就来拜这样，大家都是这样子嘛。哎，我没用什么功夫啊，你看我，比方说那个人他来射我的时候，你们看我也没有跟他斗什么啊，啊，根本坐在那边吃饼干而已啊，有没有？然后你们说什么师傅那个在那个菜刀那个砍饼干那个发光，我根本没有做什么啊，我这接饼干嘛，是不是？那生日的时候要接饼干给大家看啊，那个他随便发光就是他的事情，我根本就没有故意什么。嗯，那你们练这些都是应该故意才可以，是不是？对，要用到意念呢，就用意念才可以，用到意念就不好啊。这个还这样子还算不好嘛，是不是？哎，我们就自然才好，是不是？嗯，好了，那你现在你讲一些，然后你们两个互相修理看看。你要讲你的事，你练什么时候练功？嗯，都练什么？我从小就练国术哈，我们家的世代练武术。我其实呢，我又投那个练空手道，练了很多年，练空手道，卡拉带。嗯，空手道，空手道，我在跟日本人，哇，那个厉害哦！跟日本人，我的手现在还都是圆的，整个手都是圆的。看到了，都是圆的哈，对，整个手都是，知道了。这个练到这个程度是太厉害了。因为我空手道练了很多年，嗯，我又改学太极拳，嗯，太极拳，我老师是掌门，全国那个十中学社掌门，正的太极拳最高的老师啊，掌门黄信贤。黄信贤是我师叔，是我老师教的，教他打拳架的。黄信贤是我的师叔，啊，他那个是在马来西亚有几十万个学生啊，这样。我老师是掌门，有哇，了不起，我是他的第一个大弟子啊，了不起了不起，哇哇，久仰久仰。然后呢？我觉得我练跆拳练了很多年了，我因为我各方面的体会上已经好像已经到了一个阶段了，没有办法再突破另外的境界了。嗯，怎么武功哪有境界呢？那个跆拳练的最高就是这样嘛，啊，那个天境董静那些最高的境界就是这样。嗯，因为那个好像不，越练到高段高的时候，内心好像很空虚，好像我缺少什么东西一样。真的，好像没有什么东西。嗯，看什么东西看不对劲，嗯，好像看到世界上什么人也不认识这样，好像很没有感情。我时常跟我太太说，她好像不认识她一样，就有这种感觉啊。嗯，不过这个也是一种集中精神，你知道吗？这个我的集中精神呐，啊，我是蛮不错了。东西都好像什么都没有，跟我没有关系啊。哎，结果我的跟师，哎，我姐夫介绍我来说，跟师父印心学观音法门嘛，在讲。大家听得到吗？后面听到吗？应该听得到。应该听 ，Yes。因为我上一次师父在国建啊讲经的时候，我就去听嘛。听的时候，我第一天听，第二天我没去听。奇怪，第二天在家里就看到师父穿的什么衣服，清清楚楚，四五个小时在我这个智慧眼这边都清清楚楚的，没有消失。他们在，因为我结果他们在台北没有回来，我一回来我说师父穿什么衣服是不是？他说是啊，你怎么知道？我自然就知道，因为我也没有修这个神通，什么都没有。不是神通啊？哎，不是，我也没有修啊，我没学这个。嗯，所以我就赶快跑来跟师父印心。太奇怪了，受不了。奇怪的事情，奇怪那个影像哈，哦，要怎样？因为我们练气功是把对方所有这个整个场的人的印象刻在智慧眼里面，框框就像一个镜子框里面，再用我的念力发射出去，是这种方式去发射气功了。嗯，用智慧发射，也用智慧眼，所以我是因为我们刚学，所以不敢问师，请问师父说，我从那个丹田的气冲直接打通中脉，从这边发射出去的时候，会不会影响修观音法门的？我是不晓得了。是不是很相似的？你说什么？我的气呀，啊，从这里运上去，从这里这个智慧眼这里出来啊，再灌，从这发射气发射出去啊。我是想说，修观音法门的时候，我时常
要把这边截断，因为稍微稍稍注意它会往上冲啊，有这个念力啊，一个震动力啊，嗯，很细微的震动会到这上面来嘛，嗯，所以石兰要控制它压下去这样。那为什么压下去呢？我不晓得，我因为我想说等我休息跟师傅三年后才问师傅健康，我也不好，因为我们当不是以前我又练气功，有练气功就是这样，它自然会跑上来。哎，我没有练，我有练这种功夫，对，全身都可以发放外气，手也可以，这个侧面都可以，哪里都可以。嗯，不是手，智慧眼也可以。我们也有修，也有修这个，用这里发放外气。嗯，但是我是觉得这种东西是不对，应该我跟前几天跟师傅学观音法门嘛。等。为什么不对呢？我不晓得对吗？啊，那如果你们用那个地方说修目的不一样嘛，而且我也跟你们说，那边有两个门嘛，你们是用那个三界内那个啊，哎，也是在这边呢、啊，不过左右不一样啊。我是想说，跟好好认真学认真打坐，三年以后才来问师父啊，不用，那个上面哈、啊，有的三界内的门嘛，有的三界外、啊。师父一心的时候就帮你们开那个三界外的，听懂吗？哎，像我们有前门后门啊，也是一样，在一个房子，就是前门是冲出去，后门就是跑到热色场那里，啊，是厕所那里，懂？嗯。不，这个问题是我有我的看法，哎、因为那个以前中国人说人可以生存就是精气神啊，嗯，精气神。那气哈、哦、跟神的境界差了一大截啊、嗯。那我们以前练气功哈、哦、是留在气的境界里面。啊、那你如果说要成仙成佛的话哈、哦啊，要换到神的那个境界。啊、那神就是师父、啊，神就是师父所说的光跟阴、嗯嗯。所以气跟那个神就境界差很多。同样从这边画出去哈、哦，但是等级差太多了。那要用力，要用念力，很大的力量。对，还用念力的。那个很懂。不，当然这个智慧园这边啊，那个是智慧的中心嘛，懂不懂？里面啊，那我们用它怎么样都可以啊。不过你们就用它一个地方啊，即使你们开对的门，你们也用一个地方而已啊，用气射出去而已，没有那个用上去的那个超三界啊，没有把它全部那个开禅出来啊，就用为了武功而已，懂不懂？那你们就得到那个而已，最高武功高手而已，啊。那个武林高手而已，就不算什么啦。这不算什么，到现在来说什么，到现在都觉得什么，那什么都没有用了，什么都不想要。懂。不过那个，我们也不是在那边而已，我们在那边看啊，从那边开始，嗯、然后去别的境界了。那个是一个门可以出去而已，那不是了什么了不起啊。啊，你们都停在那边了，这算什么呢？比方说这个门，我们前门开，为了要出去买菜、去看朋友、去工作，你们站在门那里，那算什么呢？站在那门那里看到前面来了，也是这个样子而已啊。啊，懂？嗯，师傅是用那个门带你们出去，不是叫你们站在那边，你们就站那里而已。那不一样是在这个地方。OK， 啊，好，还有什么？